在东京的第三天，终于没有下雨了。礼拜一，浅草寺已经开始在念经了。正在四川和服。现在准备离开浅草去新宿。到新宿车站了，超多人。订完了巴士，我们准备去吃饭。非常的豪华，应该是日本最屌的夜景了。我们点了威士忌跟红酒。威士忌。这个是我们点的意大利长筒面。还有我们刚刚叫的肠。东京的夜景真的很棒。今晚吃完的菜，准备再去热闹的地方。我们要去送这里是新宿的小巷子。来到歌舞伎町。我们又来吃三年前来吃的喜多方了，这家很好吃，招牌的拉面加饭。要去机场，去京王等机场了，拜拜东京。车子已经来了。